那艘帆船撞进我的脑海，脑海是我脑内的海，还是人们常说的那片海？烟、车和槟榔，是渔船摇曳、灯火通明的一夜星空，也是拍打着礁石、紧张的喘息的浪花。有时。透明水母和蛇柄海星会来做客，那半枚月亮会融进你的皮肤里。破晓的乌贼喷洒出暗淡的尾迹，墨汁是它的轨迹，流淌的树影降落在头顶。月牙用无法呼吸的哽咽挂在你的胸口，当礁石触碰你的脚踝的那一刻，手心的血液流淌在大海里。漂浮在海面的是我们的礼物。我们的蘑菇五号专辑封面，然后为了让我是来蘑菇五号当船长的。半枚月亮融进你的皮肤里，海浪发出了萤火虫的光芒，在森林里行驶着他们的列车。萤火虫混进星星里，说不清楚是星星的轨迹还是萤火虫狡猾。你的梦想是什么？
你的梦想是不是也在大大方？我的梦想是赚一千万，然后在这里荡秋千。哇操，这个梦想听起来很棒。对啊，先赚个，先从一个小数字开始，先赚个，对，赚个500万吧，然后在那里荡秋千。